圣旨传下来了，让薛丁山是带子上殿，这事情可就闹大了。看来现在是皇上皇后都知道薛刚啊把这张宝给劈了。常言说得好，一次入宫门九牛夜不出啊，惊动官府这事情就不大好办了，那就由人家官府来办了，惊动了皇上麻烦了，哎呦，薛府上下就两辽王府啊相当紧张，男女老少谁也不敢说交头接耳，这时候嘀咕嘀咕，知道王爷心里头这个滋味，夫人呢更甭说，这可怎么办？这几个小将也傻了，程月虎那还咋呼呢，哎，现在反正这死的头发也回来了，小金铃也回来了，你瞧这事儿邪性不邪性，大伙儿也都乐了，乐什么？就知道程月虎啊去到这个李丹，是让人把他给救了，他回来就瞎吹，刚才起哄行，现在一听说圣旨到了，两辽王赶快换衣服接圣旨啊，说带子上殿，上哪儿带去啊？嗯，薛丁山为难了，他现在就不愿意啊和这个长安府这知府啊说递个软乎话，你看这现在怎么办呢？我孩子虽然是啊惹了祸了，伤了人命了，现在呢万岁这个旨意下了，这我跟他说这干嘛呀？开始啊这位薛丁山两辽王也真有点梗的，哎，谁闯祸谁尝菜，杀人偿命，欠债还钱。你薛刚不是很有本领吗？你不是路见不平了吗？你该打官司打官司，就像没这么回事一样。要说是心里头什么想法都没有，那这可就有点说不过去了，这心情很复杂。薛丁山不愿意招惹这些人，张天佐了张天庸了这大，尤其是这个一有这个则天皇后，他是尽量回避。现在把旨接完了，圣旨供在那儿了，那传旨官也走了，咦，这怎么办？旁边有人就瞪着眼睛瞅着程月虎，瞅他干什么？你给王爷出主意啊，你得说句话呀。程月虎一想，我倒了霉了，怎么谁让我跑前跑后的管这闲事呢？你说现在这妥不了清净了，他硬着头皮把牙关一咬，走到薛丁山的跟前，我父王，我看您呐也甭着急上火。薛丁山上下打量他一眼，心说你们这几个孩子，哎，说你们什么好啊，你说他真做错了，实际就是严格来讲你这哥几个没什么错处，本来这个花花太岁这账宝是欺人太甚，两辽王不是一点耳闻都没有知道，你说总是这么回避的躲闪着，你说这都是年轻人把碰在一块儿的，这不是较劲的事儿，我较劲看看八不亮相啊，谁这个人五人六，不是。薛丁山也了解了一些情况，那么现在说这个程月虎这不是实话，嗯，他知道这孩子是鲁国公的小娇孩，掌上珠嘛，自己啊没深持他，嗯，你要说什么你只管讲来，父王这有圣旨在，带子上殿，那么就是说薛刚在哪儿您在哪儿，把他带来就完了，这很简单，谁敢抗旨不遵呢？有这么一个说不行，现在这官司还没审理清楚，皇上说带子上殿呢，让皇上来说来，反了他了。哎，薛丁山一听真是，怎么
自己思维是有点乱了，还不如一孩子。说的有道理呀，我不用去了，就派一个人到这个长安府打一个招呼，让薛刚给送回来。真就给送来了。两辽王啊，换好朝服，回报雅户，绑着儿子薛刚。这小哥几个一看这阵势，都哭了。程月虎真想啊，鼓鼓勇气过去跟薛丁山说一声，父王您看把我绑去行不行？他一琢磨根本就不行，甭说这废话。这时候最紧张最担心的那是西明侯范蠡化，这怎么办？现在说劝这个王爷不是时候。怎么说劝？你袒护儿子点啊，就算咱儿子多呗，四个呢，勇猛刚强，六个也不行啊。怎么这个做母亲的那可他疼不过来啊，那十个手指头咬哪个都疼。他真想啊把薛丁山留到府里自己去上殿，但这是太冒昧了，不能这么做。那么只有呢忍着这个悲痛，压着这个怒火，把他们父子给送出王府。悄悄的范蠡化呀，悄悄的嘱咐儿子薛刚，你必须如此这般的，才是为娘的好孩儿。什么意思？就是你到那会儿一定老老实实，哎，这个就说句什么吧，就是老百姓讲话，你得装的老实点，哎，别那么扬眉吐气巴不亮相，人家都不行，懂不懂？哦，装熊啊。薛刚明白了，不敢说什么。怎么？自从由打这个长安府死牢里提出来回府一见父亲那神态，他就有点发懵。现在薛刚有点后悔，你不应该管这个闲事，也不应该把账往外撇，揍他一顿就得了，先出人命，埋怨谁去？母亲的心情，做儿子的非常理解。他也很痛心，怎么就这么大了吗？二来岁了，男子汉大丈夫往那一站啊，还让父母如此累心，就有点说不过去了。现在哥哥都当了总兵了，哎，自己也有这个职务职称，这官也不小，本来早应上任，他是留恋这个长安城这小哥几个这种情分，一直耽搁着，他也没走。你这怎么办呢？这母亲说话只好渐渐都答应。娘您放心，孩儿我一定少说话多磕头。这爷俩就到了金殿。李治呢，就这高宗皇帝啊，还真不错，没在这个金殿呢、啊、这儿等候着薛丁山，意思之间就是没那么严肃那么隆重那么正式了，哎，自己在这个偏殿来见他。薛丁山来先见驾，叫他平身赐座，给个绣龙墩，那功劳太大。改个修龙墩，那么薛丁山得先谢恩然后落座。虽然说落座这讲究可大了，怎么你不能是这皇上坐下吧，好嘞，胖一下大腿压着腿啊，压着腿这么一拧，哎，我说皇上这事儿这个没听说，坐都有规矩，怎么你面对面那叫欺君，你跟皇上平起平坐啊，在那儿行啊。哎呀，宫廷的礼法可不得了啊，那还了得，
要不怎么过去有这个皇上的时候为什么要面君了得礼不言礼呢？哎，三拜九叩，怎么登那御阶，在什么地位置上跪着，怎么往前跪爬半步，在什么时候站起来，这说到大了，这可了不得。为什么说这个中国是礼仪之邦呢？虽然它带有一些这个封建性吧，就是单从这个礼字来讲，那么这个君臣大礼那不得了，所以你不能对面就这么大大方方坐着，你也不能给皇上一挤扭啊，自己脸朝外，脊背冲皇上，哎，皇上这多别扭啊，这个得怎么得侧着脸儿，侧着身，也不能说这绣龙墩本来不大，但是你也不能实实招招粗吃一下全坐那儿，也就是说呀，跨点边儿，哎，绣龙墩嘛，顾名思义啊，一半是在那儿蹲着，那受罪了，还不如站着呢。李治这个皇上怎么样？这位唐高宗啊，在历史各朝各代的皇帝当中来讲，他不算是一个有道的明君，他属于是先治后愚。开始的时候他挺聪明，后来逐渐有点糊涂了，哎，没什么准主意，哎，懦弱一面啊还比较强，比较懦弱，要不然后来这武则天也不能就代政，确实代政，但是他也有他的独到之处，他的优点。那么这位唐高宗李治优点是什么呢？他是这个情有独钟，就以他对这个武则天来讲，哎，力排众议，他能够立则天为皇后，这是不得了的事情，就是说他感情很执着吧，哎，这个爱情还是挺纯真的，这么以为。那这还不算，要从历史上评价这位高宗呢，他算个什么皇上？他能够把这位则天武后啊，这位绝代的女强人给推上这个政治舞台，那么也不能说不算是个功绩。哎，这个武则天不得了啊，武则天挺有本领，哎呦我的天，要不怎么称她为绝代女强人呢？谏言十二世嘛，谏言十二世啊，什么这个兴农业啊，西宾阁，哎，渡禅口，这里头包括什么这个进禅言呢，这等等的，就这些个，哎，是不是还反对大吃大喝什么的？这不一定准确了，那就反正你这随便乱来，这是不行的，反正这怎么怎么地，哎，而且呢，提出来朝中满朝文武上上下下皆习老子啊，学习老子的著作。春秋时期的老子不得了啊，就那位李耳啊，李丹呐、啊，相当了不起啊。他有什么了不起？他当然了不起了，那孔夫子都拜访他呀。哎，而且他这个处世哲学整个思维来讲啊，充满了辩证的关系，但完全都是一部分也好吧。你比如说祸兮福所倚，福兮祸所伏，就是老子说的嘛。哎，老子著了个道德经嘛，那是道门之中的鼻祖，就这个地方。哎，他呢，武则天号召这个文武啊，其中也包括他自己，这个都要学习，这不简单呀。这位强人有人所不及之处，所谓人所不及呢，他能把自己亲闺女掐死，你这谁干得出来？常言说的好，虎毒不食子啊，好家伙，那母女那还了得吗？那个，那心连着心呐、啊，他能亲手把女儿掐死，而且把自己亲儿子给弄死好几个，就这个。那儒陵王那不是就他给废的吗？卢陵王他废了啊，都已经立为皇帝了。后来他因为这个卢陵王主张，就是是不是让我岳父
出那三寸证啊，啊，还有我这个我乳娘的儿子也应该提拔提拔呀。武则天一听，你要干嘛呀你啊？啊，连你都滚蛋得了，就把他给打发了就。这是后文书了。按现在来讲，这个唐高宗李治，还算是不那么太糊涂。嗯，把这个薛丁山招来之后，见完了驾，就问问这事情到底怎么个经过呀？那么薛丁山把自己知道的都奏明了万岁。阿庆，那你看这事该怎么办呢？这怎么办？把薛丁山问住。怎么？啊，是这个张宝这人，武好，为非作歹，仗势欺人，以势凌人，这也好，但是你就不能在大街上把他撇了，是不是？他出口伤人也好，你暴揍他一顿，这就可以了。或者呢，实在说不明白了，到官府去说。如果觉得你们那职位高，官府说不清楚，跟管人我说一声，也不能就这么说。于是怎么办？薛丁山怎么回答？那只有是杀人偿命。哎，高宗笑，笑什么？他就等这句话。爱卿，你呀，这话说对了，做也做对了。大义灭亲也好，虽然薛刚是你亲生子，但是他把人伤，一命抵一命啊，这没什么可说的。吩咐人把薛刚带上。薛刚跪在那儿，他一直就在殿上那儿跪着，父亲和皇上的对话他都听见，有几次这三爷这火就燃不住了，他真想嗷嗷一下大吼一声，不能说把屋瓦震落，反正那瓦呀震下几块来，那夸张了，也得把这皇上给吓一哆嗦。但是没有，什么起作用了呢？母亲那几句话起作用，我太对不起我娘了，我只要再不听话，这就听着。现在叫他跪爬几步，叩呼万岁。李治一看是条汉子，怎么跪在那儿啊？跟我这坐着差不多。好家伙，这个头，薛家真是将门出虎子啊！现在刚才我和你父亲的对话，你也全听到了。杀人偿命，欠债还钱。小爱卿啊，不要怨恨你的父亲，更不要怨恨寡人。吩咐殿前武士将薛刚推出午门，力斩。